从小跟我穿一条裤子长大的朋友，他最近居然背着我买了条船，还邀请我去他船上对酒当歌呢。而且我这朋友还喜欢喝白酒，我这酒量也不行啊。要不咱回家做个低度数的酒，走，到时候带上。我提前泡了一盆糯米，自己做的米酒你们喝过吗？走，咱先上锅煮了。嘿，哎呦，先点火。现在把整壶的米饭给它称出来，到时候产粮办酒曲。来，哇，真刚刚好。外边凉快，去外边看凉。好嘞。先把这个酒曲倒里边，汤化一夜。把这个过滤的放里边。米酿浊酒一杯，轻柔不觉沉醉。可能李清照就是这么偶入荷花深处的吧。酒都做好了，咱们不得穿回宋代，当一回李清照啊？走。长期细听日暮，沉醉不知归路。行经万回中，误入藕花深处。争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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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旌旗一叹后路。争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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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旌旗一叹后路。